算命啦，算命啊！哎，这位小姐，有事儿吧？有病吧你？这长得太……这算命的也吃药啊？算命的不吃药，算命的也是人，又叫半仙。要不吃药啊，就成神仙了。哟，爷，是您呐？认识吧？恕不接待，松开。跟爷结仇了吧？上回您就没给钱，这命我算不了。我不算命，这叫你说准了。这回不算命，您是问事儿。你又算准了，但是没钱不行啊。现在就拿走，问你的事儿不知道没关系，拿着。不少啊，我告诉你，我要是回答不上来，这钱我还还给您。问吧。那么街口怎么这两天没人上去搭话叫大哥了？这话照理我不应该回答你。不过这银子倒是挺可人的。这买卖做不下去了，怕是跟上边不顺心。再问一句，他宅子在哪儿啊？哎呦，这位爷，这话我可答不上来了。不是我不识趣，我是实在是不知道啊。不过我倒是想送给您两句诗。白露倚秋风，扁舟酒一空啊。哎呀，这次请教是什么意思啊？就是要提醒您，这阵子小心点，千万不可意气用事啊。爷的一生他别的可以少，唯独这义气二字少不了。得嘞，后会有期吧你。爷慢走。爷常来啊。苍天有眼呐、啊。算命啦。嘿嘿，兄弟一向可好啊？你谁啊？我不认识你啊。你不认识我，爷我认识你啊。头两天你不是街上还认我当大哥呢吗？大哥啊？别逗了。我们家就我一个独生子，我哪有什么大哥呀、啊？勇哥，你还不认我了？你带我去那该去的地方干嘛啊？我这大哥可不是白叫的啊。干嘛干嘛？我可告诉你啊，你别一举动手。你干嘛呀？我告诉你啊，就是去得去，不去也得去。不，别带着银票呢。你松手啊！走着，带你去。走着，走，好。这怎么还有人唱戏啊？那隔壁院里的整天在这么喊，烦死人了。那个爷，要不然咱们雅间候着？就这个里头。带路，快点啊！和风甘雨，怎么样，爷？爷，开了眼了吧？是开眼了，是开眼了。这都是亲笔手书啊！
要不是朕亲自来看，还真不能相信，果然这字都是拼的，字意都不对啊。哎呀，真是的，这前朝阁老的字儿你这都有啊。谢谢。了不起了不起啊。怎么着，见了当今圣上的墨宝还不行礼吗？朕倒要给自己的字行礼了，但愿这后头人不认识我。哎，是是是。哟，请坐，您请坐，坐坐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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朱大子，看茶看茶，哎，快着点，请问这位爷，您到我们这儿来有什么事儿吗？没有，爷，我是一名县里小官，听说您这地方能为我这种人升职、平事儿。还能撤折子呢，冲这事儿来的。瞎说，哎哎，那都是谣传呢。他认出我来了，我可一点不能让他看出我来呀。嘿，我们这儿啊都是正经人家的宅地，您可千万别听那些胡说八道啊。我带着银票来了。我们这儿啊，他哎，先生，您把这银票收起来，我们做的都是堂堂正正的生意。哎，往西边贩茶，往东边贩药材。哎，跟这当官的呀不沾边儿。那这些字画呢？那是跟您开玩笑呢。哎，您还真的当真了？坊间仿的那都是假的。哎，这对不对的呢？说实话，这也不大明白。您可千万别当了真呐！我们在这儿啊，挂这当今圣上的字呢，那无非是啊，表示一个敬意。那是，那是，那是。他是真认出我来了。哎呦，柱子，看茶呀！柱子，嘿，怎么没人应声啊？哎，这位爷，您先坐着啊，我给您叫去。请便，请便，请便。哎呀，他要真认出朕来，可就麻烦了。此地不可久留啊。在这儿啊。黄三哥，你怎么来了？一言难尽。有人认出你来吗？没人认出来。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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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快。我告诉你，小子不让你一起武士，你真不听话。得亏没把这小子放了。你们俩是一伙的吧？哎，您就是纪大人吧？哥哥，纪大人他有烟袋，他没烟袋。哟，那这谁呀？不知道。先把他关起来。哎，别把他俩关一块儿啊。哎，关起来。